青海湖的生态在走向一个持续向好的这么一个趋势。这里面归功于2个原因，第一个是我们整个是青藏高原气候变化以后，这个从干冷性的气候特点走向一个暖湿性气候特点。另外一个就是我们的通过人的一个努力，从2000年以来，在青海湖流域我们实施青海湖流域生态环境保护和综合治理规划，尤其是在自然保护区这个系统内实施一系列的湿地生态保护和恢复工程建设，